第一次约会结束以后，打车排队200多位。我家就在附近，要不……我以为他当时想说要不去他家坐着，其实我想说的是，要不我先回家。那就打扰了。到他家的第1分钟，我努力控制自己不要表现得过于激动。对不起。到我家的第5分钟，他看起来似乎有点过于拘谨。椅子的后半部分也能坐的。我给你带了礼物，差点忘了，是我自己在家手工做的。谢谢，我很喜欢。那是我之前在网上买的衣物小商品。那真的是我照着网上图片自己做的。在我家的第15分钟，他看起来非常焦虑。在他家的第15分钟，我正在努力寻找有没有可以钻进去的地洞。而他下一步的行动，让他从地洞彻底坠入了黑洞。对不起。这个早用完了，里面装的是水。你别太紧张。因为过于在乎，所以会过于紧张。所以我决定给他一个表现自己的机会。你叫到车了吗？还在排队，要不我出去等？不是，我是想说，如果时间充裕的话，想请你帮忙看我家的水管，都好几天了。我明白，这是我最后的机会。先检查一下出水，不用水管。拧开下水管道的封口盖检查。怎么了？好像卡住了，我看看。先等等。止不住的污水和他止不住的笨拙一样令人绝望。你去洗个澡吧。我觉得我活着完全是浪费空气，洗澡完全是浪费燃气。我家热水器是1级能效的，主打节能省气。他的笑容让我重燃了对生活的希望。在我如此3番路切之后，他竟然还贴心的提前帮我放好了热水。那是因为我家热水器有零冷水功能，打开龙头就能立刻出热水。恒定的水温就像他对我展现出的包容和耐心一样，让人感到温暖。报警吗？热水器的一氧化碳爆炸，应该是汤一出来把火浇灭了一些，一氧化碳泄漏被他检测到了。你反应还挺快的。我今天只是运气不大，其实我没有看起来的那么蠢。没人说你蠢啊。这种事情很少有人会当面说出来。有这么好笑吗？那个不是我前男友，你穿上的样子跟他一模一样。是吗？像个小丑。我帮你叫个车到。所以我们还有机会再见面吗？当然啦。一场轰轰烈烈的裁员运动正在进行，平庸的你被叫到了老板办公室。公司已经养了你10多年了吧13年。 13年来，你对公司有做出过什么突出的贡献吗？你努力回想，却想不起任何一件值得夸耀的功绩。晚上回家时，你已经成了一个无业游民。在暴雨来临的前夕，你陷入了你的人生回忆。你出生在一个普通的家庭，上了一所普通的学校，拿着普通的成绩考进了一所普通的大学。毕业时，你去面试了一份普通的工作。你的梦想是什么呢？现阶段的话，应该是自食其力。你没有从老板的表情里读出任何不屑或者赞许。后来，你按部就班的工作生活，发了工资就去吃点好吃的，闲暇时间自己去看场电影。这些年，你没犯过什么大错，也没有什么大的功绩。你不明白为什么如今这种普通的生活已经无法持续。那晚，一场暴雨把你带回到了过去。你的梦想是什么呢？你犹豫了一会儿，拉出一块黑板，在狭小的空间里刻画出了未来世界的蓝图。这些是未来10年世界科技发展的主要方向和流行元素。老板的表情里同样没有流露出任何不屑或者赞许。后来的日子，你开始没日没夜的工作，美食对你失去了吸引力，你也不再关心最近新出了什么电影和游戏。凭借着对移动互联网浪潮的精准预测，你在公司管理层获得了一席之地。接下来我要向大家介绍的项目叫做饿了美，是集外卖、打车、美颜、社交为一体的综合性服务平台。在你的再三敦促之下，团队还是没能在既定时间之内开发出这个软件。开发出来啊！您团队没有这方面开发的经验。
想象时间不够充裕。1个月的时间还不够充裕，每天8小时的工作时间，1个月就是160小时啊！你意识到你的脑海里产生了想要提出996工作制的欲望。这个制度可以在不提高人力成本的情况下，将员工的利用率提升至原先的180%。这个我考虑考虑。还有，我发现我们团队里有些成员工作能力非常平庸。平庸有什么问题吗？在平庸的时代里，平庸没有任何问题。但是现在我出现了，那他们就必须走吗？跟不上市场的需求就必须被淘汰。我们开发这些项目，推动社会发展，本质上是为了给普通人提供更好的生活空间，对吧？是，但是为了开发这些项目，我们又让普通人丢了工作，这难道不是一个悖论吗？就算我不提出这些项目概念，也会有其他人提出来。我们慢了，公司垮了，不仅他们没饭吃，你我都没饭吃啊！第二天，你发起了一场轰轰烈烈的裁员运动。在暴雨来临的前夕，一个平庸的面孔被你叫到了老板办公室。I'm not them. I'm here to protect you. 前天我家门口被人画了一个很诡异的记号，当时我没意识到那是什么东西，直到昨天早上我一起床，发现我家好像少了个很大的一个东西，但我想不起来是什么，我就感觉我家是不是进贼了。我出门一看，那个记号果然没了，于是我又自己画了一个。就是这样的，到了半夜，我就拿着我那个剔牙器在门口等，果然3点的时候偷偷摸摸进来个人，我就给他拿下了，他也不跟我客气，上来就跪在地上开始求我。他说他第一次来，让我放他一马。我就问他我家冰箱在哪，他就跟我解释说之前那个记号是其他人画，这就跟狗撒尿一样，其他狗尿了我可以闻也可以尝，但我不知道你是泰迪还是史努比。我说你这比喻还挺形象，他就很不好意思的笑。我拿起电话就要报警，他就突然把我电话抢过去了，我还没反应过来，他就已经在讲电话。他说志伟你赶紧过来，这边有单大生意。志伟就来了，背着我家那个冰箱，他一看见我站在那就慌了，他说准备把那冰箱送给吃不上低保的陈老头，老头嫌电费太贵就没要，劫富济贫你们知道吗？我就把我那个肿瘤术后病理报告拿给他看，他就看懂了个日期，说他那天在休息。我又把我那个手术费的6位数欠条拿给他看，他就明白了，就把我那个冰箱放了一下。当时我就感觉他的情绪有点低落，他就问我要抽纸，我说我家用的都是树叶，有点糙。他哇的一声就哭出来。从第二天晚上开始，志伟就开始疯狂往我家搬东西，什么电饭煲、微波炉、洗衣机、电风扇，光是浴霸都给我送了3个。我就问他能不能不要总是给我送一些家用电器。志伟也是明白人，一点就通，然后就开始往我家搬那个太阳能电磁板。你们知道最夸张的是什么吗？风力发电的那个大风车，你们见过？比我们小区的那个楼都高。他愣是从张家界背了3个管，不过路上被城管收了2个。不过那个风车是真的好用，就装在我们楼下那个草坪里，转的时候完全没风，转的时候风贼大，静若脱兔，动若处子。过了几天，因为有个老头爬到我那个风车上边晒被，把翅膀摔断了，物业才发现了。刚开始他们把目标锁定了那个善业对准20户住户，挨家挨户排查。我当时正在阳台上装浴霸，他们进来看了，以为进了电器商场，问我要营业执照，我没有啊。他们拿出电话就要报警，我一把就把那个电话抢了过来。我说志伟你赶紧过来，这边有单大生意。志伟就来了，从不让人失望，带着一个电器销售的营业执照。后来志伟还是进去了，法庭上他手按汉谟拉比法，亲口承认自己将张家界的风力发电系统搬进了南三环，但是没人相信，法官就当众宣布以伪造公司营业执照罪将他扣押，择期宣判。